那建熙老师，这个快到中秋节了嘛，然后这个有一个月饼，传说中就说是月饼界的处女座，人人喊打，人人杀而诛，就是可杀而诛之，杀了再诛那就鞭尸，人人可诛之，就是传说中的难吃极点的五仁月饼。但是五仁月饼真的是，5个人里边有5个人吗？其实不是啊，肯定不是啊！大家都知道五仁月饼不可能是里面有5个人嘛。那是什么？那今年五谷丰登，怎么还能吃人呢？对不对？真相是五仁月饼之所以叫五仁月饼，是因为它做这个月饼有5道工序，这5道工序分别由5个人来完成。所以后来就管五仁月饼叫五仁月饼，就5个人做的。后来呢，时间长了，慢慢，因为里面加各种佐料，就是这个花生仁啊，那个玉米粒儿是，或者里面花生什么和果仁什么的，它凑了5种，后来就把这个固定成为5种，后来就演变了，叫做五仁月饼。本期节目纯属虚构，祝大家中秋快乐。